Hello， 小胜，燕爸，现在带燕爸来玩一台不需要靠技术的台子啊，总是要玩一点运气台吧？但是你以为运气台只有弹跳台吗？真的吗？还有这种新鲜的台吗？你看，看你后面，我后面是 your 后面，哇！哎，我其实这个台好像那个阿豹之前也有拍到一个类似的，不一样，只是不太一样。他们是猪猪嘛，他这个是大颗的球，大颗。然后大颗球里面常有一些奖品，可能会有什么几号几号之类的，一二三四五，还有对这个不知道什么奖，他写有大奖，但是他不告诉你什么奖，所以呢，我们只好自己试试看，到底能中什么大奖呢？但是进这四个洞就可以获奖吗？没有，他只有进左边这才有，只有进左边才有哎，你看。看它有一个快速通道，那个银白色的快速通道。对啊，其他都空的。对，其他都空的。哦，其他就没中。其他会拱回来。还万一保夹嘞？哦，送这个啦，正反公仔，这个不重要了。哎，这到底有几颗啊？谁？这样如果想要中大奖，好像花很多钱。好像要中很多钱了。那要花这么多，不然就先有请我们今天的干爹好了。干爹是谁？今天的干爹。就是我们的谁 ？War Robots。哇！《War Robots》是一款你可以化身为机器人，并在战场上与其他玩家机器人一同厮杀的射击游戏。总共有超过61种不同种类的机器人，以及66种不同装备去做搭配。你可以成为具有超高火力的高科技机器人，也可以成为在飞行的过程中还能帮队友进行修理的资源型机器人，甚至是想成为拥有独特技能的机器人也可以，像是不需要休息也可以无限期飞行的机器人，或是可以从一个地方瞬移到另一个地方的机器人。战斗的地图也并非单一无趣，每次都会从10几种不同的地图中随机进行战斗，不管是现代城市、深山丛林、冰天雪地，未来科技都应有尽有。我个人是很享受用机器人穿梭在各种地形，并给敌人一个致命的突袭。如果你已经跃跃欲试的话，赶快点击下方说明栏或置顶留言的连结。4月14号是 War Robot 6周年纪念日，从下方的连结下载游戏后，就可以获得新手礼包，里面包含了干粉机器人，还有稀有皮肤、武器全套、100金币以及40万银币。另外，在10到23级的时候，也会有额外的奖赏，里面有这酷炫的机器人以及传说的驾驶员哦。一起来加入机器人大战吧！我们现在有钱可以玩了，我们可以开始拼大奖喽！我们开始了 ，Let's go！ 好，我们就先把球夹到，看看如果不甩应该可以吧？哎，中了！左边，这么毫无悬念的吗？它的最佳路径应该要走上面，然后这里，然后直线下来，哇，到这里还有一个，还很难呢。哇，它这个可以吗？来，摆脱，差一个，哎，卡洞，啊，卡洞了啦，你看，不能轻来，卡洞。哎，这个多了以后，它就哎，好像没怎么用。对啊。那不放，怎么可能放？哎呦哎呦哎呦！中了 ！Yes， 中了！好紧张哦，第一次中哎。对，第一次中哎，哇塞，真的会中！刚刚差点喷尿。哦，各位，哎，这是特殊东西吗？不是，没有奖吗？没有奖吗？没有啊，就是这个。Really？ 真的是。不是每一个都有大奖，上面才是有大奖。靠！哦，有大奖是这个哦。这么硬吗？它是有夹心送啦，所以你知道留着。好，浪费了。我知道，我大概知道要怎么甩，这都是要经过尝试才对。对呀。这不是会甩了？时间到了。他的设计不良啊，他的球都卡在那边，他要设一个高低差，让他可以落下来。还好有夹到一个，碎耶！说时迟，那时快，这个在最旁边的，不要再给我那只臭熊猫，刚刚是什么熊猫？看一下，最好不要给我这种臭熊猫，还软软的、脏脏的。不行哦，不要给我这个哦。哎，有东西，死定了。是熊猫的感觉，软软 QQ 的感觉。五、
四、三，有一只熊猫，小白兔，误入森林的小白兔，什么东西啊？什么鬼？感谢厉害的干爹帮我移好位置了，终于就是把里面挖出来，对，里面挖出来，那本来设计就应该要跑出来的啦，对啊，不然都卡在里面都没办法玩。好啦，我觉得现在可以给你玩了，都挖出来都可以了吧？演大的字典哪有不行？这里面要教你写吗？要教你写吗？没有，你干嘛？并没有什么意思。有了，再吐，卡住了。卡那个，我卡那个，完全没有用。我来了。喂，哎，送我来。干嘛呀？进第一个洞才有效，有吗？我帅 ，I just told you， 早就该我来了。前面铺的梗铺这么久，总要做个蛋。给你，给你。我继续玩。我继续啊。又来了。我。小猪又是一只。小猪又是一只 QQ 软糖。然后没有东西。明白。挑水果。是怎样？这苹果好吃吗？这苹果是那个吗？释迦苹果吗？啊？还是香格里拉苹果？你爸当你在买菜啊？买菜。这重复最后两个字是什么意思？买菜。增加好感度。当然啦，就是要好好的掉掉掉。买凤梨要掉掉掉。不是，我是说你重复别人两个，不用哦，我再夹一颗一起下来。你有看到不？你有看到不？大家下来。哇，空的吗？空的。失望的。希望在绝望之中产生。哇。小猪，他是不是里面都只有放那个啊？其他题，哈哈，连续，连续两个，四个了，哇，又没了。这个触感太明显了，我觉得不行。我觉得他大奖应该是纸张吧，所以我蛮希望听到纸张的。小鸭，黄色小鸭，好，那个我来帮忙你。哎，等等等。哎，有，小心，有下来，慢慢下来，它很重啦，慢慢，等，甩过来一点，要抓着甩啊，抓着甩，哎，哦，下来了，耶，哇塞，还有这种做法，这个要直接写。在家是哪一个？在家。上面那个。就是他。中。没有二收。哎，一次夹两个，一次夹两个。哇，好厉害哦，好厉害哦。哇，一次夹两个，看过吗？你要摆一个失望的表情才对吧？你刚刚怎么那么激动？你看，有那么激动吗？不是，你要。有了，拿吧。哇，那个重量，你看那个重量，这重量，这什么重量啊？它怎么可以这样转？夸张哎，螺旋转哎。哎呀，跟每个人头上都有一个螺旋一样。你是右螺旋还是左螺旋？看一下，借我看一下，借我看一下。你头看一下。啊，是地中海。好不，你也搞出来了。耶！哇！
少。哇，糟了，又是这种小球啊！小猫，糟糕了！哎，太夸张了！哎，还有这样输了！哇塞，还有这样子甩的！哇塞，没想到吧？哎，我们这个有七个了，可以换一个，等下可以换一个。哇，这个又是没办法。其实我们就算大奖了，你有一个代价物啊。那个我觉得那个不算哎，都是这个，因为他那个是直接明目张胆的放在那边，我希望夹到的是暗地里。打错了！哎呦喂啊！你干嘛排队？排排站，把那边堵起来。堵住！啊，至少一个吧！耶！至少一个吧！至少有一个。这个很紧哎，这说不定油纸张跟在一起。我是很怀疑，有吗？小猪没，猪，yes， 等一下，哎，有机会。你干嘛？你都 What are you waiting for？ 小鸭，哎呦！还这样转过来，这怎么可能？他违反了牛顿第三运动定律。牛顿在坟墓前哭泣，是不是大奖呢？哼！白兔，好猜猜，看着奖品就会出奖品，看着奖品就会出奖品。对啊，那你看着你的儿子，你会不会生儿子？有可能，你还在生是不是？不要再生了，生一个已经够累了。是啊，说到不是重点的地方，哎，有了，我。它有一张纸，感觉到那个咕噜咕噜的感觉就不对。对啊，你看咕噜咕噜的感觉。A 赏中了啦！不是 A 赏啦 ，A 啦，不是 A 赏，是 A 赏。哦 ，H 赏，那真的有 A 了 ，A 了，有了有了。OK， 好的，最后我们带了一堆猪猪回家，猪猪就给你处理了。好啊，要不然你要抽奖嘛？你要抽哪一个？好，我们就夹住这三个，我们就留一个就好了，其他统统给观众了。还有哪个？我们留 A 的吧，最后很辛苦来了，那我们就把这个带夹的这个，还有这个夹七送的这个，我们就送给观众。好，这两个在下面按照这些留言就抽给你们，里面随机附赠几只猪猪跟鸭鸭，拿去送你们，送你们。好，那我们那个 FBIG 下地麦克，那想到这边中记得。要按记得按心铃铛，才会新影片才提醒你哦。对哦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还是你现在在挑莲雾？还是拔蜡？大家挑多久？大家挑多久？挑水果店都没有像你这样挑。你挑的都没有中。你在那边摇老半天，你最后还是都把小脚放上面啊。对。